10年，它意味着什么？它象征着一个人从牙牙学语到侃侃而谈，从未闻花名到司空见惯。10年看似很长，但人生中有几个10年？高中的4年只是10年的1/5，但他却争取了许多个10年的美好回忆。高中4年的欢乐，却往往承载了人生中最为数不多的那几份最纯真的快乐。静怡，我们采访到了2030年的奥斯卡新晋影后，您对下一部电影有什么计划吗？我觉得我可能下一部电影会往导演的方向发展。有些时候你怀念从前日子，可天真离开时你却没说一个字，你只是挥一挥手想扔掉飞机，说是人生必经的事，就和他几分却又感觉怅然若失。镜子里面想看到人生终点，
仅是伤。